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强哥。今天啊，咱过来咱们奶奶家这个菜场沟啊，这里啊有几十年未干了啊，从我记事起到现在啊都没有干啊。你看这里啊，一直啊是我放的4个笼子啊，4个陷阱啊，因为好久没来收了，今天啊过来收一下，发现这里啊水啊已经快下去了，而且今天刚下的雨，这水下去了，把这个4个笼子先收起来，看里面有没有东西。有东西的话，咱家逮起来啊，看能不能卖点钱。没有东西，咱把它清一清，然后再下去。因为这几天啊，未来几天都有大暴雨，只要下满水啊，这里面生物啊都会进去。好了，第一个啊，马子浩，里面有声音啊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，声音很大，但没有大的东西，声音很多。先放在旁边，看下一个有没有。看这里大家看一下，两个花篮，2个花篮都跑这里了，看到没？这肯定啊是大水冲之后冲来的啊。这里啊应该有货，这上面已经泛白了，可能有东西。过去，这是个什么东西？个大货。啊，没有，吓我一跳，我以为有东西，原来不是的啊，一个死去了的东西啊，一个死去的这么长的东西，不知道什么东西，很恶心。再收这一个，第3个了啊。看有货，看到没？里面有动静，看到没？真的有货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有货啊，上货一个了，这个上货了啊。还有最后一个啊，最后一个收起来看，有没有目标货就看它了，有没有值钱货就看这个东西。没有啊，没有我们想要的啊，没有我们想要那个东西啊。看没有，这个是有货的啊，但这个货太小了，咱看一下是什么东西。太小了，应该不怎么值钱啊。值钱的话咱就卖掉，不值钱啊，就算了。这个怪深啊！对，里面很多野货啊，非常多。哎，不是这个吗？看到没？哟，看到没有？看到没？看到没有？这个有货啊！有了！有货，看2个猛货，跑2个猛货，好，太猛了！啊，逮不住啊，太滑了，算了，就放这里了。又跟小孩子玩的话，这4个笼子啊，我们清理一下，清理干净之后放点饵料，因为未来几天有大暴雨，我们再放进去，然后等一段时间再过来收，估计有大货，更值钱的货在后面。好了，希望可以关注我们后续啊继续分享，拜拜了，兄弟们。